身价100亿的富二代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被囚禁在了一座密不透风的铁笼之中。看着四周围满了一群陌生面孔，栓子急忙冲开人群，撒丫子撩人。可没成想，刚跑几步，直接一个跟头重重摔在地上。直到这时，栓子才发现草地的四周被100米石墙围了个板板登登，他严严死死。这顿时给栓子整蒙圈了，这他妈是个哪呢？啊！惊恐之余，栓子绞尽脑汁想他们老半天，结果过往的记忆压根是一点想不起来。无奈为了搞清楚事情的来龙去脉，栓子只好老实的留在营地。事后声称是老大的黑子向他介绍起营地的情况。然而栓子他们一个字听不进去，眼神一直死死盯着不远处的巨型石门。老黑见状立马出言警告：小子，既来之则安之，想活命就必听待吧。然而即使老黑再三劝告，可在强烈的好奇心驱使下，胆大的栓子还是径直朝石门走了过去。男孩见状着急忙慌地将其拦住：哥哥，你不听老人言，你吃亏在眼前呀哥，你千万不能往里进呐。没成想男孩话音刚落，2名身手矫健的小伙就从迷宫跑了出来。栓子一瞅，老弟，你他妈不睁眼说瞎话吗？啊，这不出来了吗？随即就朝着迷宫门口走了过去。可还没等到走到眼巴前，一旁的守卫砰呲一下将其推倒在地。小子，再有下一次，我他妈保证打断你的狗腿！正当几个人极力劝阻栓子之时，身后的迷宫突然传来一阵响动。没等众人反应过来怎么事，100米高的石门滋盖一下应声关闭。晚上，栓子通过与被困小哥交流得知，为了在迷宫中探索出路，众人特地选拔了一批腿脚麻利的行者。他们每天一大早进入迷宫勘察地形构造，并且寻找一切有用的物资，然后赶在石门关闭前返回营地。听完同伴的描述，栓子顿时对行者很感兴趣，于是他向老黑提出申请要加入，不料却遭到了对方的极力反对。老黑告诉栓子，想要做行者必须学会服从，不然只会白白浪费掉自己的小命。次日，由于行者小队刚刚痛死1名队员，无奈领头的老黑只好亲自带队参与行动。他们一块进入迷宫寻找出口和物资，可没成想，直到傍晚石门要关闭之时，守在出口的众人迟迟没有等到2人身影。看着缓缓关闭的大门，众人陷入了深深的绝望。不料就在这时，队友拖着受伤的老黑出现在大家的视野当中。眼瞅的石门即将关闭，看着身处其中的2名队友，众人心急如焚，扯了个老嗓门的大喊加油。危机时刻，栓子迅速侧身朝迷宫内钻了进去。面对同伴的玩笑，栓子并不在意，他急忙查看老黑的身体情况。为了不被深夜而出的怪物攻击，栓子和同伴用藤蔓将昏迷不醒的老黑高高挂起。然而没等2个人找地方躲避，不远处就传来了怪物的嚎叫。胆小的同伴听后顿时吓拉了尿了，随即撇下2人直接跑路。没等栓子反应过来怎么事，一个8条腿的怪物唰的一下从天而降。危急关头，栓子来不及思考，当即纵身一跃，抓住同伴，拼了命的爬到迷宫的高墙顶上。面对紧随其后的小瘪犊，栓子急中生智，利用藤蔓将小瘪犊的身体整个浪缠住，这才得以从怪物口中逃脱。很快，栓子就在迷宫里找到了同伴，2人穿过正在缓缓合拢的100米高墙，拼了命的朝出口跑去。不料栓子却突然停下脚步，停留在原地。同伴见状，急忙扯嗓子大喊：殊不知栓子是准备利用高墙给怪物来个瓮中捉鳖。栓子先是不断的大声挑衅，吸引瘪犊子的注意，紧接着便撒丫子朝出口跑去。次日，随着移动迷宫的石门缓缓打开，果然栓子仨人都安然无恙，毛事儿没有。一时间，不能在迷宫过夜的传言不攻自破。等安顿好昏迷不醒的老黑后，栓子本以为会得到众人的夸奖，没成想好男队长上来就是劈头盖脸一顿呵斥。他指责栓子破坏了不能在迷宫里过夜的规矩，并以此作为理由要将其处死。就在众人为此争论之时，不料屋外突然传来一阵响动。等几个人赶忙跑出来查看，发现铁笼里躺着一名陌生女人，她的手里还握张纸条，上面写着这是最后一个人。正当众人一脸懵逼之际，陌生女人突然惊醒，咧着小水大喊一声栓子，便昏死过去。为了尽快弄清楚怪物的弱点，从而研究对策，栓子一大早上叫上几名同伴再次进入迷宫，众人合力从嗝屁的怪物尸体上扯了一条腿。不料竟意外发现怪物的骨骼是由机械组合而成，上面还标志着阿拉伯数字7。等几个人返回营地，栓子被同伴带进了一间密室，在这里他终于看到了移动迷宫的全貌沙盘。原来老黑早就带着跑男将迷宫地形摸了个遍，虽然一直没能找到出口，但却总结出了迷宫内一共分为8个区域。而几个人从怪物尸体上找到装置标记着数字7，说明他极有可能是打开第7区的密室。与此同时，被送进营地的陌生女人也醒了过来。栓子听闻后赶紧跑过来跟他搭话，试图从对方口中问出点关于迷宫外的消息。可没成想，女人对之前的事丝毫想不起来，只记得自己名字叫安妮。随后从兜里拿出2瓶药水，栓子翻开一看，发现上面写着解毒药剂。为了挽救只剩一口气的老黑，栓子抱着试一试的心态为其注射药剂解毒。然而就在他准备下手之际，突然老黑跟他们老疯狗似的一把拽住栓子，咧着大嘴怒斥道：你他妈不应该出现在这里！危急时刻，
安妮一把夺过药剂，照着老黑胸卡着扑哧一下扎了进去，瞬间小黑子就老实的再次昏睡过去。为了验证从怪物尸体上扯下的装置能否打开出口，次日一大早，栓子和同伴组队进入迷宫，打算一探究竟。两个人经过2个点的摸索，顺利来到第7区。他们穿过了一扇扇巨大的钢门，来到一扇封闭的巨型石门跟前。随着两人越靠越近，突然栓子手中的装置数字变成了绿色，紧接着身后的巨型石门滋盖一下缓缓开启。映入眼帘的是个巨型窟窿眼子。栓子俩人壮着小胆迈着小步上前查看，没成想洞口竟歘的射出了激光扫描。没等俩人反应过来怎么事，顷刻间突然身后的一道道钢门开始迅速合拢。同伴瞅准时机，悠的一个闪身，迅速穿过钢门，结果身后的栓子却没能及时跟上。一时间，两人隔着钢门拼了命的寻找出口。紧接着，眼疾脚快的栓子穿过了一道缝隙，顺利和同伴会合。俩人本以为就此躲过一劫，可不料迷宫内的机关竟一道接一道。伴随着迷宫四周不断掉落的巨石，栓子俩人在前面撒丫子拼命狂奔，终于在迷宫石门关闭前有惊无险地返回了营地。得知老黑人已经醒了过来，栓子赶忙来看看怎么事儿，试图从老黑嘴里问出点有价值的线索，可没成想老黑开口便说没有人能从这里逃出去，都白扯。原来老黑恢复了全部记忆，然而没等几个人继续追问，屋外就突然传来一阵响动。栓子赶忙跑到屋外查看，结果这才发现迷宫入口的石门竟没有关闭。不仅如此，伴随着几声巨响传开，营地四周的石门竟全部打开。此时栓子意识到这他妈指定是不祥之兆啊！于是紧忙招呼同伴部署警戒，以应对突发情况。没成想，栓子话音刚落，迷宫里一只怪物就冲了出来。众人见状，顿时被吓拉了尿了，来不及犹豫，急忙撒丫子开撩。一时间，营地内陷入一片混乱，不断有躲闪不及的小伙伴被小尾毒当场咬死，失去呼吸。无奈几人只好逃到地堡进行躲避。不料怪物突然从屋顶伸出触角，对几个人发起攻击，并将老黑一把就抓了起来。黑子在临死前告诉栓子，一定要带大家逃出去。接着，整个人就被怪物带走。等栓子带人追出来一看，发现小尾毒已经消失的无影无踪。顷刻间，营地里终于恢复了平静。事后，栓子寻思，既然黑子是在中毒后恢复的意识，说明这个法子可以继续尝试啊。于是，栓子毫不犹豫拿起小尾毒掉落的毒针，扑哧一下直接囊进自己大腿里，紧接着便倒在地上昏死过去。次日，等栓子再次醒来，果然恢复了失去的全部记忆。原来建造移动迷宫是一场生物病毒实验，而栓子和安妮都曾是幕后操控者。因为不忍看着更多人为实验丧命，他向上级申请退出，没成想却被清除了记忆，丢进迷宫。总算彻底弄清楚整件事的来龙去脉。于是栓子带领着众人赶到第7区的门口，准备逃离这场惨无人道的实验。面对门口守门的怪物，几个人毫不犹豫当即冲上去正面硬刚。而安妮则趁此时机带着密石来到了出口，输入生成的密码后将石门开启。随着迷宫内一道道石门径直落下，身后追击的瘪毒顿时被压成肉泥样。王赫尔众人径直穿过隧道，来到一处秘密实验基地。此时屋里人早已嗝屁。就在几个人一脸懵逼之时，大屏幕突然播放了一段视频。原来他是移动迷宫的幕后大 boss， 他告诉众人，迷宫外的世界早已经被病毒席卷，美国所有人都已经中毒嗝屁，而之所以要建造迷宫囚禁他们，就是为了提取几人体内携带的病毒抗体。说罢，负责人便饮弹自尽。没等他们反应过来怎么事，实验基地的大门滋盖一下被打开，一群全副武装的警卫迅速冲了进来。紧接着，所有的幸存者都被押上了闷闷机。直到此刻，栓子才终于见清了移动迷宫的全貌。几人本以为总算逃出了虎口，殊不知视频里丧命的 boss 却再次现身。只见他随手擦掉脑瓜篮上的血迹，接着便2个小嘴宣布正式启动第2阶段的病毒实验。然而此时栓子几人却浑然不知，他们拼了命才逃离的迷宫仅仅只是生化研究的开始。